好，各位记者、女士、先生，大家好，大家午安。那我们今天没有新增的确诊案例，那累计有355人解除隔离。那今天等于是我们第26天，没有本土的案例。好，那在没有本土的案例这样的情况下，疫情在台湾看起来是渐渐的在稳定，不过我们还是要提高警觉，所以我们已经讲过很多次。我们希望大家能够例行防疫新生活，那这样子才能够让我们台湾开放的程度恢复我们正常生活的脚步，能够加快。在这就我们已经讲过很多次嘛，我们讲是说，第一个当然就是个人有没有做好自己的防护，第二个就是我们相关的业者那个管理的能力到底够不够，有没有确实在做。那第三个，政府要地方政府根据它的一个管理的量能。好，那这样子来做一个决定，只要不超过我们这样的一个防疫的规定，那基本上我们就让地方政府来做决定。记者会你说会不会很苦？不会，记者会不会很苦了但是压力很大了。那压力的来源就是说每天疫情都一直的变化，那国人也期待我们能够大家来宣布一些事情，告知一些事情，让大家可以更安心。所以这里面是有这样的压力了每天要在这个情况下，要比较简短的时间能够把相关的情况把它讲清楚，有压力在，但不苦。那不但不苦，而且还有一点高兴了那高兴的地方是因为能够有这样的机会，那何其荣幸，有这么多的记者、女士、先生们来到现场，提供我们很多社会里面相关的一些想要知道的或是相关的疑问，让我们能够很快速的来处理相关的问题。所以在这方面，我觉得也是觉得很高兴今天晚上我会去看球了那但是不会开球。那我不是说我腰有伤了，我说如果我去开球，我腰就会伤到了我已经在那边坐了4个月都没运动突然去开那个球，我相信我的腰一定是没有办法承受了这个球赛世界都很关注嘛，那想问一下说，您今晚会不会上这个主播台？如果有先准备一些讲稿的部分，可以跟我们分享吗？现在就准备是要去看球了，其他都没有准备。大家来跟我讲说，我每天中午都开记者会，会不会很苦？那如果每次去看个球，又要再准备很多，那不是就更苦了？